张碧晨不但会唱歌，更是一位很有潮流魅力的时尚达人。简约的搭配凸显出高级气质，墨绿色长裙展现出了优雅高贵的气息，外套是一件灰色的宽肩西装，西装干练大气，宽肩设计更是进一步放大了穿搭的潇洒与高级。西装与裙装都是纯色的单品，组合在一起便有了复合的气质与魅力。灰色的西装宽松随性，搭配墨绿色的连衣裙凸显好身材，棕色乐福鞋更显时髦慵懒。西装这种单品气场比较强，想要完全撑起西装穿出高级感还是有一定难度的。要想避免踩雷，最佳的选择就是纯色西装，纯色简约，搭配禁忌比较少。西装与裙装的搭配可以将美与飒两种气质融合到一起，这种组合适合很多人群与场合，根据气质与出席的场合选择搭配方式，会让造型变得更有魅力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